长奖。市长奖，601班王维珍，602班何新平，603班林嘉安，604班赖廷宇，605班林嘉宇，606班林仁君，607班陈碧凡，608班萧佩涵，609班何嘉怡，610班李嘉如，611班张凯云，602班李婉琪，604班郑国宇，602班涂新宇，611班张家伟，604班陈冠霖。好，这个奖项呢，我们就邀请白议员代表市长来为我们颁奖。以上得奖同学。